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来工地装2台美式轻奢空调啊！我这一说这空调吧，你们肯定又想，你这空调只适合工地，只适合出租房。其实适合哪里不重要，适合的人群才重要。你说人家在这个工地上辛辛苦苦1个月，又那么累，又那么晒，就那么的点票子，花钱买个空调吧，这家伙要图经济实惠，这家伙你看他不就行了吗？不管它是什么人用，只要它是人用，哎，那就是好空调，能制冷，能制热，不容易坏，售后有保障，这就是好空调，对不对？这个就像开饭店一样，你大饭店、小饭店、中等饭店，你接待的都是客人，哎，咱甭管是人家消费1块还是消费1万，只要是消费了，咱就是上帝啊，就是咱的上帝，衣食父母，这家伙必须得给人家照顾好。好空调还有美国。这个空调不贵啊，我们卖的比较便宜，因为工地上嘛，这个大家都是打工人，生活都不容易，你看每天在外面晒得要死，到屋里呢只图个凉快啊。这空调呢也就1000多块钱，对于他们来讲，我觉得就非常实用。有的人你们可能会说，你这美国啥玩意，就是个杂牌，那杂牌其实也不要紧啊，主要是好用就行。你是啥名牌，你到工地来你不好使，它也就不好使。所以到工地，不管你是什么牌子，我觉得最实用才是最关键的。我每次一发视频，你们就在下面杂牌要紧啊，不要紧啊！你就记住小哥讲的那句话，不管它是杂牌还是1线品牌，那只要好用就是好空调，记住了吧？新空调有请我们侯世侯来开个箱，好不好啦？哎呦我的天！小哥在这里给大家讲一句话啊，当我们是一个从业者，在外面打工，生活都不容易。当有一天你想花1000多块钱买一台空调的时候，你不知道该如何选择的时候，就1000多块钱，你的预算就1500-1600。我觉得你看看这个牌子啊，虽然它是这个知名度没那么高啊，但是我可以这么跟你说，就算它是杂牌，它也是杂牌之王。随便杂牌里边你随便挑一个能打过它的，还真没有，我就敢这么说。外机造型就是这样，还是比较简约大方的啊，看起来还是舒服。别问我多少排，就这个价格，一排，外机就单排的啊。现在没有22制冷机了啊，美国都用的是 R32易燃易爆制冷机，环保型。我说这么多，你们是不是感觉我又吹它了？其实我没吹它，小哥还是那句话，美国空调就是一个很一般的空调，很一般，但是它价格实惠呀。我觉得从2个方面啊，第一个呢是价格比较实惠，第二个呢是空调质量有保证啊，然后它的售后也是可以的。别的地方我不敢说，别的城市我也不敢说，但是在南京，如果你买了这个美国空调，售后有问题，我敢保你。为什么这么说？你只敢说南京呢？因为南京我了解，这个售后绝对是没有问题。外地为什么不敢说呢？你不敢100%保证呢？这家伙，你就是格力、美的海尔，它全国这个投诉电话也多得很呢，只不过你们不知道而已。这空调虽然便宜归便宜啊，但是它用的是纯铜管啊。有的人他可能觉得，哎，你就这么一点是铜的，万一中间是铝的呢？看见没有？纯铜的啊，正儿八经纯铜的。这吸管都是一样的，你怎么撸它都是纯铜的，管线全部包扎到位。小哥拍视频啊，很久以前我就讲过，不管你是工地还是什么，只要出自于我手的，我基本上线都是给你包的。为什么呢？这样美观，看起来好看，是一个整体性。我说我挂牢啊，这沟有碎的，你别掉下来，人家半夜吓一跳呢。第2台也到位，这面板是磨砂的，蛮漂亮的。这质感行不行啊？我说我搓一下子，蛮舒服，滑溜吧？滑溜，比你滑溜，比想象中更滑溜。哎呦我天！你看小哥裹得太牢了，这家伙胡师傅解都解不掉。难怪你裤子解不开，正常的。不要提当年那些龌龊的事儿啊！这个的哎，有点。抽真空，你这外机弄一下子，那架子都歪了。拿石头垫一下，你这歪了，等会散热不行，必须给它垫起来。那做点事，你怎么老是要我提醒呢？你这个，哎，这个是环保型制冷剂啊，易燃易爆的，必须要抽真空。第
第一台已 OK， 这是第2台啊，马上接管接线。这家伙你看这边，哎呀，环境属实是有点优美啊，有山有水，还有小草陪伴。这空调啊，马上装好了，准备试机。空调现在效果蛮好啊，哎，等会儿我们就走了，装好了。空调全部装好了，效果呢也试好了。小哥还是那句话，当你在外面打工或者是这个工作，薪水没那么高的时候，对吧？想要一台又能制冷又能制热，空调质量又 OK 的空调，美博 MBO 它能行啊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啊，下一期再见。